大家好，两岸又出大事情了。这一次的问题出现在昨天晚上，就在金门的外海，俗称叫做大陆角的海域。这个海域不在金门自己划定的禁止限制水域之内，反而它非常接近大陆的陆地，最近的距离只有11.5海里，也意思说，依照国际海洋法，它根本就在大陆的领海之内。而且呢，这个海域，大陆的渔政单位才刚刚颁布，它是一个禁渔区，也就是说，从5、6月之后，大陆就不再准相关的渔船进到这个海域里面去捕捞。尽管现阶段这个海域是小管等渔产最盛产的时节，但是大陆的渔船不来，而金门的渔船也不来。这时候澎湖的渔船看到机会来了，既然这个海域有那么多丰富的渔产，大陆的渔船不来说，金门的渔船也不来说，那我澎湖的渔船就到这个海域去，那一定是收获满满嘛。所以大量的澎湖渔船就涌进了这个海域，那这一来就逼着大陆的海警单位非得执法不可。何况214不是在金厦海域出现了台湾海巡单位的巡逻艇去追赶大陆的渔船，还把大陆的渔船恶意的撞翻，现在2具大陆渔民的尸体还滞留在金门，没有办法回归故土。而在6月26号，也就是1个礼拜前，一艘大陆的渔船在这个海域还被台湾海巡单位的巡逻艇还把它给扣船扣人。所以就大陆的海警单位来说，投桃报李啊，你敬我一尺，我回你一丈。你用粗暴的方式对待我，我当然用粗暴的方式回馈你啊。所以面对了澎湖的渔船到这个海域中来捕捞小管的行径越来越多，大陆的海警不得不有所作为。所以在昨天晚上，大陆的渔民也检举了，也告发了，说有很多的台湾的渔船进入了这个海域，如果大陆的海警不采取霹雳行动的话，他们就觉得不公平，因为他们不能去，怎么台湾的澎湖渔船可以去呢？所以大陆的海警船就找到了率先进入了这个海域的一艘澎湖渔船，而且拦截下来，登船临检，拍照收证。这个时候台湾的海巡单位闻讯也有3艘巡逻艇过来了。可是台湾的巡逻艇一看大陆的海警船比台湾的巡逻艇要大了很多很多，钢板也厚了很多很多，甚至因为大陆的海警船都是大陆解放军的海军的舰船改造而来，不像台湾的海巡单位的巡逻艇都是游艇公司造的，两者根本连比都不能比。所以对峙的结果，台湾海巡单位的巡逻艇自然就退却了嘛。所以这一艘澎湖的渔船就被大陆的海警船给扣船扣人，给押回了泉州的围头港。这一来台湾的媒体又开始渲染了，说大陆霸道说大陆欺负台湾渔民可是事实上是如此吗？当然不是嘛，是澎湖渔船你越界嘛，你违法在前嘛。而且台湾的海巡单位遇到大陆渔船一点都不客气，
那一点都不客气，为什么大陆海警船对台湾渔船就要客气呢？所以这一来，就使得两岸之间发生了一件具具体体的渔事纠纷。苏贞昌的女儿叫苏巧慧，这时候跳出来讲话了，他一边骂大陆欺负台湾人，想要借此挑逗仇中、恨中、抗中的民粹，二者也在骂国民党，说国民党软弱无能，只能够跪舔大陆，跪舔出这个结果。可是他没说实话，真正的实话是什么？真正的实话就是台湾海巡单位的所谓的海巡的舰船，全部都是不重用的船，你根本没有能力与大陆对抗。麻烦的是，你没能力与大陆对抗，又拼命的挑衅，又拼命的校正，你当然引起一连串的纠纷嘛。我认为昨天晚上发生的这一起渔事纠纷只是一个起点而已，它只是个起手式。这代表了大陆透过海警船即将要全面掌控台湾海峡的水域，把水域的管辖权全部纳入大陆的海警单位。这就是美国智库在进行兵推的时候所谈到的大陆统一台湾的一种模式，叫做隔离。为什么？因为一旦大陆用海警船严格的执法，拥有了台湾海峡海面上的管辖权，这个时候台湾这个孤岛就面临了重大的危机了。最明显的危机，天然气的运输船还进得来吗？在大陆围讨军演的时候，高雄的永安港连续3天，天然气的运输船不敢进来，而台湾天然气的安全存量最多7天。你想想看，当天然气输入被封锁，接着是石油进口被封锁，再下来是煤炭封锁，进口也被封锁，最后是连粮食进口都被封锁。你认为台湾还有路可以走吗？台湾就只有投降一条路了。这就是美国智库 CSIS 所谈到的所谓的隔离的策略。所以我常在想上兵伐谋，其次伐交，在下伐兵，最下攻城。所以不要一直谈的是合统跟武统，在合统武统的中间，上兵伐谋所以有所谓的治统。刚才讲的隔离就是一种治统，其次伐交。当你现在让台湾的友邦从12个降到了个位数，接着降到0，当台湾的友邦归0的时候，两岸不就统一了吗？那时候还有所谓的中华民国吗？所以其次伐交嘛。再者伐兵呢？伐兵代表什么？你可能打一场局部的战争，或者用所谓的斩首行动定点清楚，你就使得台湾屈服了，于是投降了。这不是我说的武统开始，合统结束吗？而所谓的最下攻城，就是现在赖清德想要搞的城镇战，或者叫巷战。一旦打成城镇战跟巷战，那不仅台湾打成废墟，连大陆也要吃了大亏，正好遂了美国人的阴谋诡计。美国就想利用台湾削弱解放军的战力用巷战，用城镇战，用不对称作战来削弱大陆的综合国力所以如果打到最下攻城，那就是遂了美国人的阴谋诡计。有智慧的大陆的领导层绝对不会走上这一步。
所以基本上两岸统一的号角已经吹响，统一的行动也已经展开。而在统一的行动里面，它绝对是一套组合拳。为什么说是一套组合拳呢？它一定是多面向的做极限施压。海警在整个台湾海峡的水域进行所谓的隔离策略，这是一招。从昨天晚上可明显的看出来，大陆的海警已经开始进行这一种隔离策略的行动了。好，除了这个以外，大陆在整个的外交上面，他也会进行努力，让台湾的友邦继续的减少。你记得卢沙野大使在中法建交60周年的主题演讲里面他说的，两岸之间的内战还没有结束，以目前的国际法来说，台湾就是在整个中国版图之下的叛乱政权。很多台湾的人士受不了这样的说法，受不了这么直白的大白话，对卢沙野大使有很多批评。但是我觉得卢沙野大使说的是诚实的话，反映现实的话。一旦台湾将来的友邦归零的时候，还有人承认你中华民国吗？那时候台湾还有路可走吗？这就是我讲到的旗帜伐交。所以你可以看出来，大陆正在打组合拳。而赖清德520上来之后，才1个月出头的时间，他的好感度已经只剩下20%，而他的不满意度大幅度升高了10几个百分点。大家对赖清德非常的不满，没有办法解决台湾用电的问题，没有办法解决台湾少子化的问题，没有办法解决台湾低薪的问题，也没有办法解决台湾传统产业衰败的问题，也没有办法解决台湾犯罪诈骗重生的问题。但是他又不断的去挑衅大陆，制造两岸关系的紧张，甚至一而再再而三的叫嚣两国不相隶属，等于明目张胆的搞台独，明目张胆的搞两国论。赖清德这样的做法不是自己找死吗？当然了，赖清德已经准备好了退路。所以在这个月要进行的第40届的汉光演习，你知道其中最重要的主题重点是什么吗？就是逃跑演练。所以赖清德心里在想什么？他就是让你台湾人民一起绑上了台独的战车，让台湾人民去跟解放军打不对称作战，去跟解放军打城镇战，打巷战，然后让他争取时间，好整以暇，可以从容的逃出台湾，到美国去组流亡政府。这不就是赖清德的锦囊妙计吗？不就是赖清德的盘算吗？这一次的汉光演习就显示了赖清德的内心。所以赖清德底下的人一天到晚胡说八道，最有名的就是那个沈伯洋，一下子说台湾有很多高危险群，一下子说台湾有第5纵队，台湾一堆中共同路人、中共代理人在帮着中共要颠覆台湾，帮着中共去卖台。他的目的何在？他的目的就是要在台湾的岛内制造矛盾，制造冲突，制造割裂。他认为仇恨的动员，挑起仇恨，是使得他能够赢得选举，能够争取政治资源，能够继续连任最好的武器，最廉价的武器。但是问题是，赖清德的小谋小算能够挡得住大势所趋吗？什么叫大势所趋？大势所趋就是两岸已经走到分久必合的阶段，两岸的统一在即，而大陆的统一行动
也已经全面的展开。你赖清德即使有你小小的盘算，你就改变不了两岸统一的大局。而大陆也已经说得很清楚，台独分子一个都逃不掉。赖清德虽然准备了逃跑的计划，也做了逃跑的演练，但是你真的跑得掉吗？解放军会让你跑得掉吗？今天谈到这个地方更精彩的内容，下一集里继续的说。